我没有乱说，电视上讲的像赞亚阿姨这样的人就叫第三者。不要乱讲了。果果，这里好不好玩？果果，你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披萨。哦，想吃什么爷爷都给你买啊，放心。好，一会儿爷爷给你买披萨啊。哦，等我一会儿啊。哦，我去上个厕所啊。哎，你除了要吃披萨，还要吃什么呀？就披萨。哦，就披萨。啊，就披萨，就披萨。果果，洋洋，我好久没看见你了，你今天怎么没来上冰球课，也不请假？你是这个洋洋的妈妈？对，是的。哦，我经常听果果提到洋洋，他们俩是幼儿园同班同学，然后又一块上冰球课。啊，挺好，挺好，挺好。哎，我去上个洗手间吧，麻烦你帮我照看一下果果啊。谢谢，谢谢你啊，谢谢。我跟你说个事情。什么事情？你得帮帮我，就是我本人。哎喂，哎，你知道林霜去哪儿了吗？不是，我打了好多电话，他也不接。我到家里来，这门也关着，大门密码4587。已开锁。林霜，你在家吗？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姑奶奶，你急死我了！你，我给你打电话，你怎么也不接呀？啊，我喝了点酒，睡得太沉了。我还以为你出什么事儿了呢。放心，还不至于。我去给你倒杯水。林霜，我最近常在想，我觉得我特像你的扫把星，真的。我在想，如果不是因为我做了对不起你的事情在先，你也不会受那么多苦。哎，我怎么感觉刚好相反呢？自从遇到你之后，我就开始叫好运了呀。离婚、失业，这些看上去都不是什么好事儿，但对我来说，都是好事情。离开魏明，我可以不再忍受背叛；离开磐石，也许以后有更好的机会呢。还有啊，我是真心的希望你可以幸福。喂，洋洋妈妈。果果妈妈是吧？是我们洋洋要找你。
哎，我到了，啊，我在售票处这儿呢，你在哪儿呢？我在这个草坪这儿。哎，我看着你了。洋洋妈妈，阿姨好。哎，你好。是果果让我来找你的。洋洋，你告诉阿姨，你是在哪儿见到的果果？果果说让你不用担心他。我们在商场和果果的爷爷奶奶见的面，果果让洋洋把东西给你。这是果果让我来给你的，这也是我们俩的秘密。妈妈，我好乖，我好想你。有妈妈的地方才是家。果果，妈妈正在努力，我们永远在一起，一定会在一起。来来来，吃饭了，吃饭了啊！做这么多菜啊？那是，还有呢。哇，这么多菜啊！果果，洗好了吗？嗯，快了，快了。果果，吃饭了。果果，来洗完手吃饭了啊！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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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洗好了，洗好了。把手擦干净。哎呀，这几天啊，我们带果果，孩子小。我们不放心他一个人待着的。这两天你们两个累了吧？哎呀，还好。反正早晚都是一家人，对吧？嗯。提前熟悉熟悉也好。我们不是一家人，果果妈妈还有爸爸还有爷爷奶奶才是一家人，佳怡阿姨是客人。不要乱说。我哪里想的不对了？果果，你长大了，爸爸有件事情要告诉你。爸爸要和佳怡阿姨结婚了，以后你我爷爷奶奶还有佳怡阿姨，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爸爸不是和妈妈结婚了吗？为什么还要和佳怡阿姨结婚？爸爸要和妈妈分开了，爸爸告诉过你的哦。可是你们还没分开呀，为什么就会和佳怡阿姨会在一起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佳怡阿姨把爸爸偷走了。哎呀，小孩子说话嘴上不把门啊，啊，不要乱说。我没有乱说，电视上讲的像佳怡阿姨这样的人就叫第三者。不要乱讲了，这小孩子童言无忌，童言无忌吧。果果，果果不要再乱说了，就知道那些乱七八糟电视剧不好看的，把脑子都看坏的。哎，孩子嘛，跟奶奶去看动画。奶奶你不能管我呀，妈妈这孩子嘛。佳怡阿姨，我要回家。哎，你开门啊。孩子嘛，说两句说两句呗。妈，佳怡。